受强台凯米外围环流影响，园林市中正路旁的大王椰子树叶掉落高压线路，导致短路造成停电。台电彰化区营业处于今天中午12时47分接获通报后，立即派遣工作人员前往现场抢修。事故造成中正路及周边3条街共3254户停电，台电迅速进行抢修，并于1分钟内完成转供，使816户恢复供电。随后，工程人员持续进行修复作业，于下午1时20分完成所有修复工作，全区恢复供电。搁小下会搁崩哦，会搁崩哦，会搁崩哦，崩2摆啊，搁崩。出去啊！保险丝出去啊！哦，危险哦！来啊，未来，有叫消防组咧。你搁拍消防旗，叫较紧诶。出来。户传媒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。